首先，我要热烈欢迎生命线的伙伴来到总统府。我更要感谢大家长期用爱与温暖帮助许多需要帮助的国人，走出最低潮、最脆弱的时刻，也守护国人的心理健康。超过半世纪以来，台湾生命线提供民众电话协谈及自杀防治的服务，在大家的共同努力之下，目前全国22个县市都有生命线协会的服务，每年的接听电话更超过19万通以上，哇，功德无量。特别是从2022年开始，台湾生命线与卫福部合作，推动青少年网络文字协谈服务，随着时代的改变，为民众提供另一种协助管道。真的非常感谢大家的用心跟努力，谢谢大家。现在我们要打造健康台湾，也积极纳入心理健康支持的政策，就是希望透过政府和民间的合作，提供国人更多的支持和照顾。从这个月开始，卫福部推动的青壮世代心理健康支持专案已经上路，将提供15岁到45岁的民众每人3次免费的心理諮商。另外，我也要向大家报告，明年度的中央政府总预算已经编列完成，其中长期照顾的整体预算将达到927亿元。我将推动长照3.0，那我们也推动0到6岁国家一起养2.0。整体经费也会比今年更多，也将会做得更周延。政府投注资源来提供长辈和下一代的更好的服务，也希望借此减轻三明治家族的负担。我期待未来政府能够有机会跟大家继续合作，一起让国人得到更完整的照顾，拥有更健康美好的生活。谢谢大家，谢谢。